当你想用开水给那鹰洗澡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它们的羽毛并不会被水打湿。你以为是它们英语好，其实并不是，而是很多鸟类的羽毛都有这种防水功能。就比如我家哥哥，你把它们全部放到水里面，它们也是滴水不沾。当然，不只是鸟类的羽毛可以防水，就连我们常见的鸭子也是如此。就算你用花洒对着它们淋，它们不仅不会躲避，还会迎难而上的去面对人家。当然，这可不是傻，而是它们独有的避雨方式。每到下雨天，你就会发现家里的鸭子不会躲到屋檐下，而是站在那里任由冷冷的冰雨打到脸上。当然，这可不是在思考鸭生的不容易，也不是失恋了想要放弃。做过鸭的朋友都知道，只要站得笔直，不管是酒水还是雨水都会顺流而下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为什么它们的羽毛都有防水功能呢？其实它们的羽毛之所以可以防湿，全靠屁股上有个尾脂腺，它们那里会分泌大量油脂。要是你观察过你那做鸭的朋友，就会发现它们每天都会用嘴去蹭自己的屁股，然后再对自己的羽毛不停涂抹。这样子不仅可以让自己的羽毛油光铮亮，还有非常良好的防水功能。当然，你可不要小看这个特性，有这个功能的鸟类可以大大提高自己的存活率。有些鸟类需要下水捕鱼，而有防水功能的羽毛可以让它们在出水的瞬间甩掉水珠，不仅减少被水打湿的风险，还能防止自己失温。当然，也不是所有鸟类的羽毛都能防水，就好比猫头鹰，一旦遇到下雨天，它们就得找个地方来避雨。要是不小心掉到水里，自己要是爬不上来的话，等待它的就只有死亡。要是没有找到避雨的地方，它们也会变成落汤鸡。